老公，再给我拿10万吧。啊，这不是前两天才给你10万吗？哎呀，这几天又出新包包了嘛。好，来拿去吧。那我先去逛街啦。麦总，合作方那边又来催账了，让我们尽快打钱过去。这是公司财务报表，您看。行行行，出去吧。哎，老婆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接你下班啊。哎，对了，老公，你再给我拿20万呗。你要这么多钱做什么呀？哎呀，你就别管了，我总有用的。但我得总得知道原因吧。哎呀，我爸妈老房子要装修，我弟弟也该谈婚论嫁了，这都是要花钱的，咱们肯定得帮一点啊。啊，这里20万，你先拿去吧，密码是你生日。谢谢老公，那我们回家吧。哎，赖哥，你们今晚去哪喝？我听说最近有家新开的店不错哦，就是有点贵。贵那叫事儿吗？麦哥跟我们出去，什么时候让我们掏过钱？兄弟们，实不相瞒，最近公司出了点事，你们能不能帮我凑个200万呢？毕竟我之前帮你们这么多，你们也……麦哥，你都说了，那是帮，不是借，啊，格局不能太小。就是，那个麦哥，就是我最近呢买了台车，手头有点紧，我先走了。哎，老婆，哎，今晚不回家吃饭了。麦总，合作方又来催了，说明天就是最后期限，再不贷款就要起诉我们。行了，知道了，出去。这是怎么了？没事啊，刚忙过头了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老公，那你再给我10万块呗。你要那么多钱干嘛？你今天必须说清楚，不然没有。哼，是你没钱了吧？不过没关系，我已经把房子卖了。太过分了吧？是你过分了吧，麦家荣？公司出这么大的事儿，你都不跟我说，你把我当你媳妇儿了吗？我。好啦，这张卡里呢是100万，我之前几次找你要的，我没动，都存着呢。这张卡里也是150万，我卖房子的，都给你。你把房子卖了，我们住哪里啊？租房子呗，不就是从头再来吗？咱又不是没吃过苦。你呀，这些年事业刚有一点起色，身边都是一些酒肉朋友，他们阿谀奉承却总是占你便宜，你说我不留点心眼，咱们能有这些闲应急吗？老婆，我做的不好，又让你受苦了。没事儿，同甘共苦才是夫妻嘛。